战利品开箱。录啊，所以有11箱了。对啊，320元。320元的箱子。让我来猜第一个，应该会抽出一紫一蓝两白。啊？一紫一蓝两白哦。对。好，那我们就现在开一箱，反正11箱可以开11次。开开啊！一紫一紫两蓝一白，然后一个蓝的重复人。看我虽不中亦不远矣，厉害吧？紫色是小美的表情哦。哦，洒血表情，随便啦、啊。啊、哦，好，下一个是一蓝三白。今天还是预测的节目。对啊，不然呢？我又看不到画面，我当然只用猜的啊。好，一蓝，你说什么？一蓝三白哦。对，可以不要猜这么烂的。我告诉你，我昨天抽完11箱，里面大概有70%都是一蓝三白哦。一蓝三白，好，那再抽第二箱。一蓝三白啦。哦哟，这是三白一紫哎。哦，还可以啊。可是是新梅塔的表情。哦，感很好哎、欸，你怎么都抽到？哎、欸，我昨天11箱只开到2个还3个紫的而已。然后另外2个语音跟1个喷漆，哦，还勉勉强强。造型啊，我比较喜欢造型。哦、我也是想要造型。好，再来一箱。这第三箱还是一蓝三白。开。三蓝一白。三蓝一白，干相反，好了，那没关系啊，我讲的烂一点，这样搞不好抽出来就超棒哦。不过蓝的有一个是麦卡利的造型哦，有一个造型，那个只是颜色不一样而已啊。对啊，就披风变绿的。那严格说起来，这其实不算是造型，只是改色而已。好啦，再来，好第4箱或第5箱了，我觉得会有一金一蓝，哎呦，两白。一金一蓝两白，对，好开。所以是一蓝两白，这个是什么？斗阵币？斗阵币算什么？没有啊，看是多少钱啊？150而已。150，紫色的吧？哦，好像是，因为他看不到颜色。有啦，有颜色哈。哦，好吧，150的字是紫色的。对啊，好，没什么特别的 feel， 好平淡啊。所以你就算即使你就算抽到金的，也有可能是钱啊，钱的话就250啊。好烂，好烂的 feel。好吧，下一个，我继续再猜一金两蓝一白，一金两蓝一白，好，抽。两蓝两白，干，差大便了，不能猜太好。可是应该至少都会有一斤吧，11箱至少要有一斤啊。不知道哎、欸，蓝的一个是慈悲的准备战斗胜利姿势。哦，好吧，下一项姿势也还可以啊，但是要打赢才看得到，就是。好哀伤。意思是说。只有1/2的出场机会啊！下一箱哦。对啊，你现在开第几箱？还有几箱？还剩6个箱子。干，那很多啊，才第5个哦。对，这应该算第六吧。第六个。好，那我继续猜。不，我猜一金一紫一蓝一白。好，开。两蓝两白，干超大变的啦，超不妙的啦，会有真的会有一个金的吗？有啦，至少有一个吧。他们说那个金箱出是大概 10% 的几率，不是吗？哪有那么高？感觉没有啊，没有 10% 吗？我怎么印象中有 10%？ 对于这种抽不到，都觉得几率只有 0.03%。好吧，下一箱，下一箱，继续猜。好，那我猜两蓝两白。两蓝两白，开。等一下，两蓝两白不是现在最烂的吗？就两蓝两白啊。结果是两白
一蓝一紫，哦，还可以啊，紫色是慈悲的表情，又是慈悲的表情。天使之杖，哎，不错啊，这很赞啊，就是擦地板那一张。那还不错啊，翅膀会变大，哎，超赞。OK，下一箱，剩下4个箱子。干，好刺激哦！那就是说没看到也很刺激，对还可以啦，吧？两蓝，还是才两蓝两白。这么惨，对，看金的哪时候来？我觉得倒数三箱应该开。有一箱会是金的。哦呦，金的来了。哦，这个是2蓝100一金，金的是壁垒机兵的那个发条机兵造型。丁，金的说不来一上，个破破旧旧的，该说不上很好，但是不错啦，这个也不造型差我也啦。没有。不是木偶机兵吗？是古董机兵哦，对啊，就有点铜绿色的那个。那就是古董机兵啊。好啦，还可以啦。是啊，还可以。好，剩3箱。哇，没有金的了，金的已经开完了。什么？开始乱开，直接连开算了。也可以啊，好应啊，该不开。会有金的了吧？有金什的真的是么？的，给我通通金的。如果有金的金有的，可那你能就炒。一箱有可能有复数金的吗？通常没看过，通常都是只看到单个。对啊，我好像没看过这样的。好你就吧，开嘛，开，再开1箱。一蓝三白。2蓝200，好吧，再继续开，开，如果你再出一个金的，那你就赢我了。靠，1蓝300，好惨哦！金的出来以后就变这么烂，一定的啊，剩下最后一箱，掰，掰个头两蓝啦，两白，猜一下，两蓝两白，太哀伤了，至少可以来个一指吧。两蓝两白。好啦，开啦，开！啊，2蓝200，你恭喜你终于100%猜中了，猜对了耶！跟我要关游戏了啦，生气！点点点，耶，我猜对了耶！结果赛季都没有再打。没差啦，哎呦，打了也只是掉分而已啊。哦，所以我有女神之眼跟赫鲁斯之眼的头图了，他们母女相聚竟然是在玩家头像的地方相聚，什么鬼啊？了，结果只好用那个冷的头像，英雄展示厅，把 new 通通点掉嘛。干，强迫症哦，不点也可以吧？不点他就一直 new 在那。表示你从来不关心他们。保护大家是我的火箭跳，听起来好危险。火箭跳听起来好危险，是什么啊？哦，他这个是那个啊，是应该算是，我不知道是星海梗还是哦，就还是是星海里魔面兽有梗。火，有那个，是不不星不，海我吗？不是星海。我记得是魔兽吧？工程学里面好像有一个什么火箭推进装置还是什么？哦，我不晓得啦，我不确定，但应该是魔兽他们，就，应该是暴雪他们游戏里面的梗。好吧，影片就到这了。啊，不对，我想起来了，哈，火箭跳那个是那个啦，那个是 TFC 的火啦。箭跳，听起来好危不险。晓得你知不知道 TFC？那个 Team Force 所以现在改名叫做，法拉往上飞就很像火箭跳，是这样吗？不是，埃及飞人吓吓叫。因为 TFC 里面那个主要的兵种是火箭兵啊，它可以用火箭跳啊，哦，就是火箭打地面，用暴风把自己吹上去啊，那个叫火箭跳啊。想都别想。那可是那不是那个吗？什么？那不是那个炸弹鼠在用的吗？哦，效果是这样没错啦，炸但弹跳，是不是炸弹跳，它叫火箭跳啦，它是发射火箭我报知用道火箭。啦。我说炸弹鼠的应该叫炸弹跳吧？
随便你爽就好。好吧，请大家订阅这个频道，这已不经不知要，道在讲什么了。不要，给我订，我不要。订，要学那个广告小台词你给我，那个小朋友就我不要，我不要。赶紧给我订阅啦！拜拜，大家拜拜。拜拜，已经没力了。不打一场吗？不打。与其打这个，我还不如去玩 Sage 好不好？ Sage 还不爽。你是 Ubisoft 派来的对吧？不是，因为再过一阵子我就要去玩太太了。太太，你要去玩什么太太？我要玩可以从手掌里面发出雷电的太太。啊、哦，你的嗜好非常的奇特呢。西斯太太听起来有很强吗？我想现在大家应该开始取消订阅。耶！更快，拜托大家订阅。如果还已经看到这个影片这么后面，我们在废话了，还在看的，那一定要务必订阅这个频道，以获得更多的废话。耶、yeah. yeah. ！好吧，先这样，拜拜。我觉得你应该要放那个John Cena 的音乐。你说接在这里吗？对，哒哒啦哒。那立刻关掉好吧？没有啊，就是John Cena就从那个旁边画面的某一个那个什么假的门把撞破冲出来这样。John Cena